面包过期了不能吃，给它扔掉。口红糖坏了不能吃，给它扔掉。这个玩具坏了不能玩，给它扔掉。这个乔治不听话，妈妈让我把它扔掉。嘿嘿，妈妈肯定会。这里怎么有个大叉车呀？一会开走它，我先去超市。哎呀，那边树上是不是玩具呀？天哪，还真的是玩具车呀！小朋友，一起看看都有什么车吧。这个都知道吧？对校车。这个你们肯定也都认识。没错没错，它就是有个大肚子的水泥搅拌车。小朋友，你们猜猜它可以用来干什么呀？这里还有一个呢，绿色拖车，它是用来拖运汽车的，拿走它。看这里还有个挖掘机，小朋友，谁知道树上为什么会长玩具？挖掘机就给谁了？这个是我的妈妈，上来喽！这个是我的妈妈，我要上去喽！我的妈妈在哪里呀？我要去找我的妈妈。我的拖车发出的声音是这样的。消防车发出的声音是这样的。我的直升机发出的声音是这样的。直升机后退。你们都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啦。那好，弟弟先跳。1、2，嘿！哦，弟弟变成了一个杯子，这回该到姐姐跳啦。1、2，嘿！哦，姐姐变成了一个小猪包，这回轮到爸爸跳啦。好，1、2，嘿！哎呦，爸爸变成了一张床。我先把小猪包吃了，喵喵喵喵，再喝一杯水，咕咚咕咚咕咚，吃饱了喝足了，躺在床上睡觉了。在哪呢？干嘛去呀？都有谁呀？为什么不带我？儿子，你在干什么呀？滑滑梯呀。那准备开始吧，走喽！呜呜呜，走啦！哎呦，倒了！妈妈，我放学回来了。哎呦，乔治，你这眼睛怎么了？是不是跟人打仗了？妈妈说啥了？上学不能跟小朋友打仗，你怎么就是不听话呢？看被人家打的鼻青脸肿的。不是妈妈，你听我解释啊！今天我们班里有个男孩打女生，我就看不过去了，我就对那男孩说，一个男孩子打女生是什么英雄？结果他就把我给打了，一拳就把我眼睛给打黑了。原来是这样啊！妈妈你还笑，快给我揉揉。好，那后来呢？老师来了，把他给罚站了，老师还表扬我。怎么表扬的呀？老师说，乔治你挺抗打呀。